今天这套衣服是特意穿的。对啊，因为如果你不来的话，可能这件衣服就放在箱底，永远留作纪念了。我怎么可能不来呢？除非我被别人压在箱底出不来，我才不来。哎，我特别想问你。 你为什么突然改变了？说真的，我也不知道。就是在那天24小时魔鬼计划的晚上，你站在我背后说的那些话，让我真的很紧张。还有就是你喝多的那天，我们两个人拥抱，我觉得有点心动。还有就是。 你离开的那一天，我突然很失落。还有就是我们在大厅碰到的那一天，我居然这么的魂不守舍，所以，我一定要来找你。 嘉玲，来喝口水。怎么样，肚子还痛不痛？啊？比刚才好一点，可是还是有点疼。我刚刚不是跟你说了吗？吃海鲜的时候悠着点。你看你就像没吃过的一样，现在知道痛了吧？你心疼我了。哎。 女儿啊，嘉玲呢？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怎么了？伯父伯母，你们来了。结婚证都领了，还伯父伯母的？<笑>算命的都说了，黄道吉日了。啊，不好意思，我还是不太习惯。到底是怎么了啊？哦，是这样的，伯母，那今天晚上我跟嘉玲两个人去吃大排档，那个海鲜可能不太干净，加上嘉玲吃的有点多，所以呢，有点肚子疼。你在说什么？ 你们两个怎么这么不懂事儿啊？你肚子里面有孩子，你还跑去什么大排档那些脏的地方吃海鲜？那万一有事儿，孩子怎么办？这都怪我。哎，你们谁是丁嘉玲的家属啊？医生，我是她的妈妈。嗯，我女儿没什么事儿吧？哎，急性肠胃炎，从 X 光片上看，还有一点不完全性的肠梗阻，不过呢，问题不大，吃点消炎药，挂两天水。 另外注意饮食，吃的清淡点就可以了。那他肚子里的孩子没事吧？孩子？什么孩子？哎，医生，我女儿怀孕4个多月了，如果吃抗生素的话，会不会影响到胎儿？病人根本就没有怀孕，你们是不是弄错了？啊！什么黄道吉日啊！我就说过，算命的话不能相信了。 知道吗？觉得跟你在一起真的很开心，很平静，那种感觉就好像是一滴墨汁滴进水里，慢慢化开的感觉，就是这样的。 喂，妈，怎么了？那你们现在在哪里？好，我马上就来。怎么啦？出什么事儿了吗？我妹妹最近谈恋爱谈出魔障来了，现在正闹自杀呢。这么严重啊？那赶紧走啊！对不起，啊，欣然，我刚来就得走。没关系。那我陪你出去打车吧。嗯，好。
所以，嘉玲在许诺走了以后，就喝完自杀了。许诺知道你妹妹贾怀孕的消息以后，在这里坐了很久。我们知道她心里难受，所以没有打搅她。后来她说，想要出去走走，透透空气。我们没有拦她。 可是回到病房以后，就发现你妹妹幸亏发现的早，要不然嘉玲可能是担心许诺知道她贾怀孕的消息，离开她，她才会这样。爸，哎呀，这个傻丫头，怀孕这种事情也好开玩笑的嘛，也难怪许诺生气。 都怪那个算命的选的日子不对，和什么黄道吉日。这件事情要是传出去，真是被人笑掉大牙。妈，家里现在情况这么不好，你就别再怪他了。我觉得吧，许诺如果离开嘉玲，我怕嘉玲会受不了，这才是大问题。 为了一个男人，他竟然这么做，真是傻。现在当务之急，我就应该赶紧把许诺找到。爸，你给许诺打没打过电话呀？你爸要打电话让我阻止，我觉得你跟他之间的关系好，所以先打给你，想让你去找他。行，那我现在就去找他。你们在这儿好好照顾嘉玲，别难过了啊。 我先走了啊。那么我问你，你也要跟我肚子里的孩子说抱歉吗？我怀了你的孩子，我现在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我想问你，你要怎么处理这个孩子？如果我求你，看在孩子的面子上留下来。 许诺，你应该是我都清楚了。刚才你离开后，嘉玲企图喝满自杀，幸好没有出事。她是个容易钻牛角尖的人，现在唯一能安慰她的人只有你。就算她千错万错，也请你暂时原谅她。先来看看她，算我这个当哥的求你了。 不接电话也不回信息。爸，你不这两天还有学术交流活动吗？妈妈明天还有一天的会议，要不然你们俩先回去吧，我在这照顾她。哎呀，她这个样子，我们哪还能安心回去？ 伯父伯母，你们先回去休息吧，这儿有我照顾着。
要不要喝口水？对不起。这个世界上没有什么会比自己的生命更珍贵，以后千万不要再做傻事了。我去帮你请个保险。原谅我好吗？你为什么一定要骗我？对不起，我真的不是有意要骗你的，我当时就怕你离开我，我怕我再也见不到你，我当时脑子一片空白，不知怎么就说出了谎话。对不起。这个表情，不要失眠了，大姐，你就别开玩笑了。傻妹妹，大姐怎么会取笑你呢？我替你高兴还来不及呢。不管怎样，只要你能按照自己的心意去做，大姐就替你高兴。谢谢你啊，大姐。其实我经历了上次那件事情之后，我以为我不会轻易谈恋爱了，想不到我真的跟嘉文在一起了。在我这个旁人看来，你们的这个恋爱谈的也不轻易啊，30000块的会员卡呢。好了好了，不开玩笑了。我想你们在一起应该是天意吧，老天偏偏让你在许诺爽约的那一天和嘉文重逢，你们走到一起也算是注定的。好了，别想那些了，你就应该好好享受现在，好好珍惜，不要辜负嘉文对你的真心，也不要辜负你自己的。嗯，我知道了，大姐，但是我心里还是有点不踏实。为什么呀？你说两个人在一起吧，应该是互相坦诚，没有任何秘密的，但是你也知道我以前经历那些事情，所以我在想，是不是需要把这些事儿告诉嘉文，让他知道知道吧。如果我是你，我就选择不说。我想他爱你是爱你现在的样子，不是你的过去。你爱他也是爱他现在的样子，他过去怎么样你也一无所知，所以你完全有权利把你的那些往事当作秘密一样的留在心里，不要让过去打扰到现在，更不要成为现在这段感情的负担，你说是不是？嗯，大姐，我知道该怎么做了。哎，对了，你明天早上不是还要工作吗？哎，你别回去休息吧啊，不用担心我了。明天，明天就要从香港回来了。嗨，回家喽！赶紧换鞋啊！哎，
我来了，儿子。哎，乖孙子卡卡，哎呦，让奶奶看看，奶奶想死了，一年没见了。哎，长高了，长胖了。妈妈给你做好吃了吧？对，她做的很好吃的。啊，真的，太好了，小卡卡，奶奶想死你了。哎，你妈妈把你培养的不错，你看看多帅呀！啊，对。新磊呢？他找了个工作，最近在公司培训，所以不住在家里。不住在家里，那谁带卡卡？我呀，我正好休年假，带他去了一次香港。卡卡，跟奶奶说香港好玩吗？好玩。哦，卡卡去香港了。嗯。去香港呢，就应该叫上妈妈一起去嘛。爸爸说不带妈妈去。为什么？这孩子，别听他瞎说。爸不是跟你说了吗？妈妈在培训，过两天就回来啊。那爸爸，我问你个问题，你爱不爱妈妈？如果你爱，为什么不带妈妈一起和我们去旅游呢？你可以让她休两天假呀。爸爸当然爱妈妈了。爸爸当然爱妈妈了。阿卡，爸爸跟奶奶要聊两句。好，回自己屋去啊。心里真去培训了。妈，你看你疑神疑鬼的，我说你来怎么不通知我一声啊？啊，我这个呢也是临时决定的，我们那工会组织我们退休的老头老太太到杭州旅游，这不是回来路过你这儿吗？我就说了，我下车了，我去看看我的儿子，看看我孙子，你不欢迎吗？妈，你瞧你说的，我能不欢迎吗？亏得我们回来了，否则你得白跑一趟了。你去香港这事儿，我还真没想到。哎，我倒是想好了，要是你们不在家呢，我就到新磊的娘家去看看。你去那儿干嘛？那怎么了？我们是亲家，我也好久没见他们了，跟他们聊聊天，见见面也没什么呀。那新磊什么时候培训完呢？哦，这个我不知道。一会儿我出去办事的时候会经过他公司，我顺便问一下吧。好。好，欢迎光临曼莎 SPA。你好，请问杨新磊在吗？啊，您稍等一下。啊，谢谢。新磊姐，前台有位先生找你。好的，我让他稍等。您稍微等一下，他马上过来。哎，谢谢啊。有人找我啊？是的，这位先生找您。这个是卡卡给你挑的。卡卡在迪士尼玩得开心吗？他路上有没有闹腾？他刚开始有点闹腾，老是说要找妈妈。我跟他说，妈妈去培训，过一段时间才能回来，要他乖乖的，妈妈才会放心。然后。他就安静了。其实我们的孩子还是比较懂事的。过两天就是周末了，星期五我上白班，下午想到学校去接他。哦哦，哎好，不过什么？我们不是约好的吗？你不要出尔反尔。你放心，我高明明不是这样的人，只是你。我妈来了。你妈不让我见卡卡？不是，是这样的，我们俩离婚的事，您知道，我妈身体不好，她有高血压，受不了这个刺激，万一有个什么的。都到这个地步了，你才想到这些？啊，你就别说风凉话了，求你了。我跟你商量一下，你能不能回来住两天？高明伟。你不觉得你的要求很可笑吗？是，我也觉得可笑，所以这不跟你商量了吗？你就回来住两天，假装我们没有离婚，好吧？你看，妈一向听你的，只要你在就没事了。
杨新磊，你妈是对我很好，可我们现在的关系……那这样，以后你什么时候想来接卡卡都行，这样可以吧？谢谢新磊。吃一点吧，我一个人吃不下。哎，我不饿，你先吃，等你吃完了以后我再吃。我喂你一口。哎呀，嘉玲，你把手放下来，你把手抬那么高，血会倒流的。你都照顾我一天了，你肯定很累了吧？你想想看啊，当时我被车撞的时候，就是你天天在医院里日日夜夜的守着我，我照顾你也是应该的。来，你的意思，这算是回报我吗？你现在什么都不用想，只管好好的养病。有什么事情呢？等病好了以后再说。再说了，你现在变成这个样子，有很大一部分的原因就是因为我，那我就有责任来照顾你，是不是？来，嘉玲，好，这个，你们在谈事吧？我正好要去买点水果，你们先聊。不用了，不用了，那个我们谈完了，那个水果我去买吧，你们聊。也行，嘉玲喜欢吃芒果。我知道的。人都走了，还选脸给谁看呢？表姐，现在真的完蛋了。孩子的事情被揭穿了以后，许诺他现在就是在应付我，他再也不会爱我了。真的想死了算了。你胡说什么呢？我刚从香港回来，就赶过来看你了。你这么寻死要活的，你对得起我吗？你先冷静一点。你说他应付你，他现在什么态度啊？还能有什么态度啊？他本来就是因为孩子才跟我结的婚，可现在不光他反悔，就连我爸妈都同意婚礼无限期延迟。无限期延迟，那不直接判我死刑算了？我们确实耍了点小伎俩才留住他。现在已经被揭穿了，他还没有离开你啊，那说明他是一个重感情的人。这第二吧，他对你不可能一点感情都没有，至少他不恨你吧。你不要太消极了，你这样留不住男人的心的。等你病好了，你就继续对他好，他一定会感动的。本来也这么想的，可是他现在就是为了回报我，他才这么做的。而且唯一维系我们感情的命脉都没了，他随时随地都会离开我。走，他走哪儿去？你们现在证都领了，是合法夫妻，他想走就走啊，哪有这么容易？他即使不走，他心也不在我这儿了。说的也是。我问你，那个杨欣然现在还在你们设计中心呢？你把这么大一个情敌留在你身边，你真觉得许诺还走得不够快啊？我本来觉得许诺已经一步一步在靠近我了，我不想做得太绝，我怕他觉得我太小心眼。可是我现在真的很怕他会离开我。对别人容忍就是对自己残忍。依我看，他们现在离得这么近，早晚要出事。你想点办法吧，让他离开你们的视线范围，明白吗？你偷笑什么呀？没有啊。前两天还觉得你闷闷不乐的，今天好像换了个人似的。没有，我觉得这个料子还挺好的，我觉得做出来不错。哎，你是不是谈恋爱了？没有啊，我看有。哎，那个，我去接个电话，你先忙。哎，是男朋友打来的吧？哎，你现在不忙啊？
怎么听着希望我忙死的呢？没有啦，因为刚刚在工作间的时候，我想到我们一起工作的样子，然后电话就打过来了。这就叫心有灵犀一点通。我这正好也想你呢。不过也就想想罢了，因为啊，我下午还要开个会，现在顺便去我妹妹医院给她送点东西。哦，对了，你妹妹怎么样了呀？还行吧，说是今天应该可以出院了。你怎么样？是不是准备吃饭了呀？到餐厅的时候会不会还想起我？哎呀，可能今天要让你失望了，因为我实在太忙了，所以只能泡面解决。我告诉你啊，你要敢这么对付我，现在会都不开了，我立刻给你送吃的去。好了好了，我知道了啊。我昨天一晚上都没睡好，真是信息量太大了。哎，你怎么样啊？睡没睡好？哎呀，你要再这么腻下去，我连饭都吃不下了。你赶紧去忙吧啊。好了，我知道了。但是呢，今天呢，我不知道几点才能开完会，所以也不一定能见到面。哎，对了，你去总公司去什么岗位啊？怎么比在设计中心还要忙啊？是这样的，等我坐稳了以后，我再跟你细说吧。好了，那就这样吧。对了，挂之前摸一个。哎，这上班呢，你别闹了啊。哟，这电话还没打完呢，赶快了，桃花运也够大的了。哎，你要东西我晚点给你哦。嗯，拜拜。看你怎么亲自送给我。许诺，哎，嘉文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看嘉玲啊。啊，买水果了？哼。哟，芒果，这个嘉玲爱吃的。啊，那个刚刚表姐来了，特意叮嘱我买这些。啊，我还买了一本杂志，我怕嘉玲躺在那儿闲得慌，有点闷。我也是担心她闷，特地回家拿了个 iPad 给她。既然你在这儿，我就不上去了。下午还要开个会呢。嗯，行，那你交给我吧，我拿给他就行。你就忙你的好了，嘉玲这边呢，有我照顾着呢。有你照顾他，我就放心了。哎，对了，医生说下午能出院吗？下午就能办出院手续，医生也给他开好了药，回家按时吃就行了。你看我们家一忙啊，事儿都忙到一块儿了。老爸有个活动推不掉，我和我妈呢要去开会，不知道什么时候能结束。这个嘉玲就麻烦你了啊。行了好了，嘉文，啊，说这些干嘛呢？真是，你们就忙你们自己的吧。嘉玲这儿你们放心，有什么事情我会给你们打电话的。其实以咱俩的关系，我真的不应该再跟你客套了。但是今天的事儿啊，我真的应该郑重其事来谢谢你，真的。就是再怎么说都是嘉玲的问题，嘉玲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你还能回来照顾她，真的，我真的不知道该说什么好。行了，嘉文，我们俩什么关系？你跟我说这些干嘛呀？啊，你们就忙你们的，放心啊。不是啊，不是，该说的必须得说。咱们以后呢，都是一家人了，有什么需要我帮忙的，尽管说啊，兄弟。哎，对了，还有一件事儿告诉你，下次跟你说吧，今天不方便说。什么时候你变成这样了，吞吞吐吐的？有什么事儿你就说吧。行，那我就说了啊。其实呢，这事儿第一个应该告诉就是你，因为你帮了我太大的忙了。我跟欣然在一起了。怎么了？你也觉得意外啊？等哪天那个你和嘉玲有空了，等她病好了的时候，咱们四个人坐下来一起吃个饭啊。啊，我这来不及了，你那个嘉玲就麻烦你照顾了，我先走了，咱们电联，兄弟啊。
你介绍一下，这位叫杨新宇，是一大猪头。这个叫林烈，然后是因为工作原因，然后先暂时调到我这个组里边。这个是领导在练车。什么嘛，人家是托了好多的关系才换到你这儿来的。听说啊，你特别厉害。哦，别，低调低调低调啊！如果人人都托关系到我这儿来，我不得赶去当火车司机了。哎呦，你放心啦，我是 VIP， 我比别人多交1000多块钱呢。你呀、啊，可不要辜负我这片追随你的心，还有我的钱呢。能不能开车了？到了。手别老晃，对，这样控制住，不要乱动，稍微转回正一点，对。转弯的时候慢一点，控制速度，控制，控制。Sorry， 对不起啊，师傅，我太紧张了。你看我这手心都是汗，吓死我了。没事儿。先擦擦汗。谢谢啊，想不到你这么贴心，看来我还真没选错人。嗨，那个什么，那个你先缓一会儿，我下去买杯咖啡。昨天晚上开局没睡好啊。哎，你要什么就跟我说呀。你去买不就行了吗？哎呦，你要喝摩卡、卡布奇诺还是……哎，要不一样来一杯吧？咖啡当饭吃啊，一样一杯，你也太客气了。哎呦，师傅，你看你大热天的，太阳晒着，车里又烤着，多辛苦啊！没事，你等我啊，我去去就来啊。哎，那好，谢了啊。哎呀！你看看，去去就来，啊！你说我这么德高望重，海马双年的教练，早就应该享受这样的待遇了吧？我说杨新宇啊，有没有听我说话呀？啊？哦，你啊，早上说过那么多话。我哪知道哪句话是跟我说的呀？再说了，我也不敢搭茬啊。我这声音呢，没有人家嗲，我怕你这位德高望重的师傅啊听不进去。哼，那个，他也好了再叫我。来来来，你干嘛去？我出去透透气。放心，我是不会给你。我说杨新宇，顽皮可以不可以赛脸，知道吗？啊？卡卡，你的眼睛还要不要啊？不要整天玩游戏机，赶紧把你的积木收一下。等妈妈来了，妈妈自己会大扫除的，我也是她的好帮手哦。等你妈妈，等你妈妈等到什么时候啊？也不知道你妈妈培训什么时候才能够结束。快去开门，嗯，看看谁来了。妈妈，哎呦，新磊，是你啊？是。妈妈，可以帮我们大扫除吗？当然可以了。妈妈，我最近画了很多画，我舅舅去拿给你看，好不好？好，快去吧。新磊，啊，来坐下，你培训结束了。我呢，到那个杭州去旅游，顺便就来看看你们。明伟说你去培训去了，你看你怎么丢下这家里一大一小的不管他们了呢？啊，不是，是卡卡总跟我说，他同学的妈妈都有工作，我这才……哎呦，小孩的话你也去听。我怎么看你很憔悴啊？是不是培训太累了？还是明伟欺负你了？要是明伟欺负你，你就告诉我。我帮你去收拾他。不是，是培训太累了。不过正好这样的话就不用减肥了。新磊，我这次来给你带了个礼物，我没给明伟看，他看见了一定会说我偏心眼儿。所以啊，我带你到房间去看吧。嗯，好，走。妈妈。
哎，你看我画的画，然后妈妈，我跟你说，咱们到房间里看吧。顺便问你件事，你是不是真的去工作了？是啊，要不然妈妈还能去哪儿啊？走吧，妈妈。走。这还给自己买上水了呀！早知道我那一会儿咖啡分你杯不就行了吗？哎呀！呀，这买水的功夫还给自己来一大便装啊！啊！这当然了，你都有女人给你买咖啡了，我这看到漂亮的衣服，自己喜欢的衣服，还不得对自己好点啊？真是！呀，这件衣服好漂亮啊！欣然看见了，一定喜欢。你妹妹回来了呀？跟你有关系吗？我告诉你啊，你们家许诺跟欣然已经分手了，你不会不知道这件事情吧？我跟你说啊，你一定要转告你们家许诺，千万不要再来缠着我们家欣然了，他们已经分手了啊。我看他呢，比你呀，也好不到哪儿去。我告诉你，我早就知道这事儿了。再说了，谁缠着你们家欣然了啊？是我弟弟，我们家诺，先不愿意你们家妹妹呢，行吗？听好了，是许诺甩了你们家欣然的。哎呀，就因为你们那家的大女人都不好惹，尤其是你这二姐更刁蛮，你知道吗？我呸！谁不讲理了啊？还他甩了我们家欣然呢？我告诉你啊。我也懒得给你浪费我这些口水了，反正呢，我们现在是人际关系格式化，清空历史记录，以后你跟我也彻底没有瓜葛了。哎，我告诉你，杨馨雨，你是你，我是我，别往一块扯啊！再说了，也不可能有什么联系了，他们俩，我弟都快结婚了。结婚？啊，他啊，就是上次那个富家女，知道吧？还记不记得？真的太喜欢我们家诺了，太爱了，你知道吗？这死乞白赖的非要嫁给我们家诺，你看我们家诺到最后没坚持住，崩盘了呗，就勉强的答应了。哎，以后你要是在电视上或报纸上看到我们家诺了，别吓着了啊！吹，你继续吹，你就吹吧你啊！哎呀，我跟你说啊，这豪门恩怨的这种爱情婚宴，我看的太多了。况且你们家许诺又是个倒插门，这门不当户不对的，他们俩的婚姻要是能够幸福啊，这世界上啊都没有故事会了。哎呀，我觉得你小学真没学好，还是怎么的，连这点最基本的道理都不懂。我告诉你，男人看手腕，女人看脸蛋啊，那再不幸福的婚姻那也是婚姻，倒不像你那么毒舌，我怕以后连一段不幸福的婚姻都没有。嗯，那才可悲呢。你有，你有，你有，就你有，你有一百个、一千个、有 N 个。那可不，这必须的嘛。哎，喂，等一下，这个偶像欺负女人，被你的粉丝看见了可不好哦。哎，我学生，学生，我学生，教练咖啡。啊，买回来啊！嗯，哎呦喂，真贴心啊！哇，买那么多啊！对啊，我不知道你要喝什么嘛，所以都买了。哪个我都喜欢。上这坐后头，让他顺势让他开会去。来，谢谢。等很久了吧？谢谢。今天早上收拾东西，发现了这个，怕你着急用。你叫快递就行了嘛，还亲自跑一趟。就是想见你嘛。再说了，你妈最近来了，可以帮你带孩子了，我们还不赶紧在那约个会。没底了，咱明天去看这个吧，我好不容易弄的票呢。三张啊？嗯。你想带卡卡去啊？他又听不懂。哎呦，你可千万别给我提那小祖宗，我可不敢招惹他。哎，你不是说你妈喜欢看戏吗？带你妈去吧。我妈那是喜欢京剧、
这些洋玩意儿他根本就听不懂。这个是中国人翻拍的。明天啊？对呀、啊。我想想，我如果没记错的话，我妈明天有别的事儿。你妈都来了多少天了？你在丑媳妇还能见公婆呢？我丑吗？见你妈笨吗？你好看，所以我才喜欢你嘛。其实是这样的，我妈这次来呢是为了检查身体，你看她这边疼那边疼的，这个时候我怎么能跟她说我离婚的事呢？我听你妈平时说话挺中气十足的呀，怎么一来就添了这么多毛病？那我就更要去看你妈了，要不我带你妈到我爸那去瞧瞧？那就不用不用不用，我估计啊那就是常见的老年病啊。你就是心里有鬼。我怎么心里有鬼了？祥旭，你放心，我一定找个恰当的时候把这个事情跟他说清楚。你再给我点时间。我又给你时间？每次我要求见面，你就让我给你点时间，在考验我的耐心呢，还是在考验我对你的爱啊？祥旭，别生气了。我们都走到这一步了，见父母就是一个程序和过程而已。你别胡扯这些，从一开始到你分居再到你离婚，我耗了多少时间多少精力啊？现在好不容易把幸福盼到眼前了，就各种欺骗我瞒我，什么意思啊你？我什么时候骗过你？什么时候瞒过你啊？我还不是为了我们以后能顺顺利利的。没有以后了，我今天来就是和你摊牌的。我把青春全耗在你这儿了，如果我要不到我想要的结局，就别怪我撕破脸了。我说到做到，听清楚了吗？